下来是今天四分之一世纪的觉醒这个专题，我们要带您看的是美国瓷器25年。在一月份我们推出的主题看的是金融风暴，还记得吗？2007年，美国面临第二次经济大衰退，高科技公司的股票大跌，很多工程师要不就是被裁员，要不就是减薪。陈宝如他也是科技大厂的工程师之一，他却能够用简朴生活的哲学，在科技业的同侪之间掀起一股善效应，甚至在如此不景气的年代，却有更多人愿意捐款助人。矽谷是美国最大的科技重镇，谷歌、苹果、脸书、eBay 等公司都在这里诞生，这里也聚集世上最多的金头脑，日以继夜的创新带领世界科技向前迈进，而瓷器之功陈宝如就是其中之一。然而从2012年开始，陈宝如计划推动另一股带动世界前进的力量，也就是将瓷器带入矽谷，启发更多善念。这是美国瓷器20几年来都没去执行的不可能的任务。好像很多公司的 HR 的制度有这样子的 requirement， 说不能有宗教的团体进去，有时候想要放弃的3个月哦，那有时候会很挣扎。那我就从我的公司开始，在我们的甲骨文公司 Orca， 然后就邀请一些我们认识的同事来聚餐。要进入大公司介绍瓷器需要方法，许多也是工程师的瓷器志工就邀约自己的同事前来参加午休聚餐，他们用数据化、项目化的方式清楚分享瓷器在全世界的脚步，再借由竹筒岁月小钱行大善的故事推动爱撒1350+0，让工程师可以依照自己的经济状况选择每个月的捐款金额。就这样子的，我们就走了，去苹果公司NVIDIA 这样子的去介绍瓷器。来参加聚会的工程师，每10个当中就有8个愿意成为瓷器会员。能够帮助别人是很高兴的事情，那另外一个人希望呢，我能够维持这样的信念，能够有能力去帮助别人。宝如的太太也是幕后功臣，虽然身为高科技公司经理，她也排开忙碌的行程，夫妻齐心做瓷器。非常的支持他了，其实他真的是用生命在跟着上人的脚步在做瓷器，就是一直想到就是为众生，为众生。看到他一开始就是在带这个企业爱撒的时候，什么都做。跟我说平常我回来好像一回来就是当我在做爱撒回来做山的意思，好像是闭关哈，六亲不认，六亲不认哈，那种做过山的艺人都知道，因为我们必须要做这样的带动，所以有时候会很愧疚的，就孩子跟家里就是没有办法像平常的工程师丈夫我看到有时候带他们去滑雪啊，或者是就是那部分比较多，就有时候心里面会愧疚，那有时候想想哎。我也是带着他们一起来做，小朋友也时常回金色哈，能够认同瓷器哈，知道父母亲在做的事情。We have built in the temporary school. 我们现在在菲律宾来做了吗 ？Disaster release in New York. 今日法师咧会创办呢个功德会咧。The student can resume back their study. 我心里面就会很感恩，全家人能够互相的有相同的理念来做这样事情。Thank you so much.